今天是6月8号，按照之前的计划，中国大陆的海警编队将抵达台湾省东部进行执法巡查。这就是我们实现中华民族治权的一个手段。一些域外国家，你们说什么不重要，谁能够把事情办了，谁才重要。所以本期呢，我将就这个话题谈我个人的3点看法。第一个就是台湾人民是如何看待中国大陆的行动的，读一些评论。第二个，我个人呢有一个想法。第三个，就郑丽文这一次在美国发表的演讲和这个事情结合起来，说我一个感触，欢迎大家批评指正。先说第一个，台湾一些朋友的看法。有一个台湾朋友说，加油，谁维护经济海疆，我支持谁。朋友们，这就是一个内心特别具有正义感的台湾同胞说出来的话，也是一个非常务实的台湾朋友。我们现在可以说，在两岸之间呢，一般认为有3个政党可能曝光率比较高。我们这边是共产党，台湾那边是民进党和国民党。3个颜色，红的、绿的和蓝的。我个人一向比较主张抛弃所有的意识形态，因为那个根本就不值钱，它只是一种手段而已。真正要看的就是它能实现什么目标。你吃饭，吃米饭，他吃的是馒头，我们最终的目标都是为身体补充能量。你不能说我吃米饭你吃馒头我就讨厌你，我就认为你靠吃馒头为身体补充能量不对，这就完全没有必要。另外一个朋友说，感谢保护台湾渔民捕鱼安全。我说句心里话，中国大陆海警船在这儿，哪怕台湾的渔民就到日本划定的经济海域去捕鱼，你日本人敢抓吗？他虽然是台湾渔民，他只要在自己的渔船上把5星红旗一挂，谁敢抓？日本人敢还是菲律宾敢？绝对不敢。而且万一出现什么紧急情况，只要呼叫中国大陆海警的支援，我相信我们肯定去。只要我们去，那些非常无耻的小国一定会屁股尿流的滚蛋。另外一个台湾朋友说，援兵来了。还有朋友说，本来想解放的，后来想想来解就好了。还有朋友说，迎王师。还有朋友说，日非欺人太甚，是该给他们一点教训才会收敛。所以这些评论不是一个一个节选出来的，而是直接一下截图很多。所以看得出来，台湾人民真的是特别的气愤。比如说，还有一个台湾朋友说，非常好，台湾渔民被挺直，有老共撑腰了。菲律宾、日本胆敢在中国领土撒野试试看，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还有一个台湾朋友他说，河也不反了，毒也不要了，台积电也送人了，莱猪也吃了，海域也丢了，至少我们还有音乐。还有一个朋友说，
感谢中国保护台湾渔民的利益与台湾人的尊严。这个说的就让人感觉有点沉重。一个执政当局，利益不要，尊严也不要。朋友们，我就暂时读这些吧，因为毕竟一期节目时间有限。我很感慨，朋友们，从这些评论当中，我感觉台湾的正义之士还是非常多的，内心有起码的是非曲直的人还是非常多的。大家都知道领土问题何其大，人民生计何其大，这两个问题是任何时候任何政府都不能做出让步的。满清政府为什么被很多人讨厌？他真的一无是处吗？也不是。但是满清政府在末期丢掉大片领土，这是后人无法原谅，至少我个人无法原谅。在日本海，咱中华民族没有出海口。到现在为止，俄罗斯和朝鲜在图们江这一问题之上，依然闪躲，不履行承诺。想起来都生气啊！加上近期赵少康那一个老家伙的节目在台湾内部收视率暴跌，由此我个人呢认为台湾内部正义之士依然很多。到了最关键的时刻，我相信他们会坚持起码的正义，这是没问题的。毕竟大家都深受中华文化熏陶，我相信人性最根本的底色，台湾与大陆是一样子的，他们毕竟与日本与美国不一样。这是我第一个方面想说的。第二个方面我想说，就是在面对日本、菲律宾这种做法的时候呢，中国大陆当然要义无反顾的把这一拳头打出去，把这一巴掌扇出去，没有任何问题，一点都不带犹豫的。就像他们5月28日在闹着要分界，我们6月1号就把船派出去了，动作非常快，表达就是一个我很坚决，你休想偷渡过关。但是我个人的建议是什么呢？就是咱们也不要做得太厉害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这些小国的挑衅行为就是我们中华民族，尤其是中国大陆扩大管制的机会。我说句心里话，你就在平时非常和平的时期，中国大陆突然之间派船到一陌生海域巡航管制，一定会在国际上引起很多不必要的麻烦。他们一定会抨击你，甚至借此去肆意发挥抹黑你，那都是一些不必要的麻烦。但是现在你就借着日本、菲律宾这些国家的挑衅，你顺势扩大你的管制区域。大家发现没有？没有任何人说你一个不字。美国在说吗？欧洲在说吗？没有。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，这些国家的挑衅行为恰恰给了中国大陆一个顺手牵羊的机会。所以呢，为了让他们以后给我们更多类似的机会，你就不能对他下手太狠。你一下手太狠，以后他不敢挑衅了，你不就少了很多这样的机会吗？这就叫做将计就计啊！我认为在咱们真正下决心解决台独之前，这种手段或许是最好的手段。日本挑衅一次，前进一步；菲律宾挑衅一次，前进一步；台独挑衅一次，我们再前进一步。
中国有句古话，不积跬步，何以成千里啊？来，现在就是这些敌对的小东西，不断让我们去积累，一步一步又一步。我打一个非常不恰当的比喻，咱们这就叫做养寇自重。所以现在呢，不要揍得太狠，要养着，有大用啊。说不定哪一天你养的这些贼货可能会把美国也深深的教训一顿，那收益太大了。所以咱不要着急，咱们中国人现在呢要有信心。你要知道，因为我们实力强大，我们有的是手段。第三点，我个人期待两岸之间可以在类似问题之上进行携手。之前不是没有发生过，当时金门炮战的时候，两岸之间刀兵相向，但最终完成了一个政治游戏，变成了两岸之间同时对付美国。当时处在一个非常对峙的年代，都可以玩成这种游戏，如今为什么它就完不成呢？完全有希望。所以这两天呢，虽然我没有做类似节目，但是我每天都要在晚上花1个多小时的时间来看一看关于郑丽文的行程相关的新闻。我说句心里话，昨天晚上听了他的一些现场演讲之后，我真的挺感动的。在国民党内部，他能把话说到这种程度，非常不容易。所以我现在对他呢，还是有非常大的信心的。两岸之间完全可以携手，共同振兴中华民族，能把这些异族玩的不要不要的。我说句心里话，如果两岸携手，优势互补，菲律宾算个毛啊，日本算个毛啊，美国又算个啥？能把我们怎么样？两岸之间如果携手，可以说我们是全世界科技领域最发达的国家。如果有一个国家能和我们匹敌，只有美国，其他的都给我靠边站。像菲律宾、日本等国家，你都不用正眼看它。军事力量更是可以说独步天下的强大。美国的强大现在看起来有点虚。中国虽然从纸面上不如美国强大，但是我们数量庞大，生产力超强，追赶美国指日可待。所以两岸之间为什么不能携手呢？携手之后爆发出来的共同力量，在全世界范围之内，我认为当之无愧的世界第一啊！何必像现在美国人分而治之，和中国大陆闹矛盾，变相从台湾抢钱抢企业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以上是我3个想法，供大家批评指正。